变调，七变三，现现，老老，润润，定定，点点，三变二，太太，草草，细细，索索，水水，三变二，切切，怪怪，碰碰，落落。由以上的变调规则，咱发现二变一，一变七，七变三，三变二，二变一，元音变平音，一变七，平音变低平音，中平音变低音，七变三，中平音变低音，低音过落已经变袂落啊，所以低音雄雄变做元音，三变二，咱甲整合一下，变做2173，2173，二变一，一变七，七变三，三个变二，二个变一，二个变七，七个变三，所以2173，2173变做循环，我甲号做循环变调。所以咱听到变调规则，传统的变调规则是安尼：573217，加一个532117。咱即摆甲迄个循环变调21732173，就是甲即个传统变调后壁迄句订整理一下，叫做循环变调。这个2173，你若记会起来，变调规则已经了解一半。